你的学费多少呀1万多。怎么这么贵？喂，你现在在哪里？进来呀，不用。对对对，过来这里，我帮你拎。你从哪里过来的？云浮。你是学生哈？你满18了吗？满了。以前有进过厂吗？进过。感觉怎么样？做得来吗？流水线好快，我是手脚比较慢一点。没有关系，这个做手机产品的流水线比较慢。你是女生，就那个岗位会相对轻松一点，不要偷懒就行了。有关注我多久了？就是我弟嘛，不是说想要找暑假工，然后我弟说就是打工姐这边可以找。哦，他有关注我，就把你推荐到这里来的。你挣这个钱是想干嘛的？就是学费嘛，交学费给家里减轻点负担。你的学费多少呀1万多。怎么这么贵？学的什么？学的什么？商务英语。天哪，也太高了吧！还行吧。行，那我带你上去吧。11点半就要出发了。你要喝什么？拿一瓶矿泉水就行。那你先休息一下吧，等一下要集合出发。走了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